哎呦，你脏不脏啊？又不是第一次来，能不能注意一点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嘿，我真的是服了。你不能碰冷水啊，放在那里，等一下我来洗。小芳，没事的，我自己洗吧。你一个大男人洗这些不合适。哪有什么合不合适的，我给我自己媳妇洗怎么了，又不是给别人洗。可是什么可是啊，赶紧房间里面休息。好吧。表哥，你这泡的什么呀？红糖水呀。是给我泡的吗？想什么啦，这是给你嫂子泡的。哦，对了，我正好找我嫂子点事情，你给我吧，我一块送过去。行吧，那我洗床单去了啊。既然不是给我泡的，那你也别想喝。木兰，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哪里啊？昨天晚上你一直在说梦话，说想吃草莓。走，今天我带你去摘。真的啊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赶紧的。好。你看你那鞋带都掉了。表哥，你们要去摘草莓啊？带我一个呗，我也想吃。小发，既然表妹想吃，那我们一起去吧。哎，行嘛，那走吧。木兰，刚刚你喝了那个红糖水，现在肚子舒服了点没有啊？什么红糖水啊？刚才表妹不是端过来给你了吗？表哥，红糖水不小心被我弄洒了，忘记跟你们说了，你不生气好不好？哎，整天毛手毛脚的，一点小事都做不好。好了，小发，没事的，一杯红糖水而已，洒了就洒了嘛，他又不是故意的，你就别说他了。就是就是。那我们走吧，等一下太晚了。甜不甜啊，木兰？挺甜的，你自己吃嘛，不用管我。表哥，你摘的这个草莓真甜，你试试我的这个。哎呀，表妹，你能不能有点分寸啊？我好心给你吃，你还说我，哼！哎呦，你能不能不要那么小气哦？